هكذا. Catholic 啊，哦，底线放置，方法跟这张图显示一样，但是怕你们看不懂，那我示范一次给你们看。这是锁芯线，线头留在左边，然后这样子放进去，啊，绕过来，这里有一个缺槽，这里一个缺槽，啊，缺槽前面有一个小弹片，把线绕过来，缺槽这边跟弹片中间，啊，绕过来，就是跟这个一样，啊，从这边出来，从这边出来，跟左边的图贴纸显示的方向是要一致。那你们如果怕还搞不清楚，那你们就是底线拉一下，这个锁芯要呈逆时钟转，如果呈顺时钟转就是错误的啊。我示范一个错误的给你们看啊，这样子线如果是在下面这样子装上去啊，绕好之后，那我知道，拉着底线锁芯成立顺时钟走的话，那就是代表你的底线穿的方法错误了。现在是顺时钟转，对，这样是错误的。这样子是错误的，啊。好了，底线的线头要在上面，啊，底线的线头要在上面，这样子顺着穿过来，这样子拉。锁芯是逆时钟转的，这样子是正确的。然后我们再把底线勾上来，这样就好。OK。关掉了。嗯，先关了。关了。